域 Mavic Air 入门教学，如何安装桨叶保护罩？在安装桨叶保护罩前，请确保飞行器机臂及前侧脚架已展开。打开桨叶保护罩的锁扣，将印有 LF 和 LR 的两个桨叶保护罩连接起来。安装一侧的桨叶保护罩时，该侧前部的圆孔部分有缺口，以便穿过前部机臂的脚架。将桨叶保护罩从左侧前后机臂下方套入，扣上锁扣。重复以上步骤，完成右侧 RF 和 RR 桨叶保护罩的安装。安装完成后，检查是否安装到位。建议在每次起飞后将飞行器悬停6秒左右，等待 DJI Go App 提示已识别到桨叶保护罩，再继续飞行。以上就是 Mavic Air 安装桨叶保护罩的过程。感谢您的观看。